老大，你可別告訴紅線，你在夜雲裡的戰力還停留在1點幾、2點幾的階段哈，那紅線可就要笑話老大啦。為了讓老大盡快步入3.5戰力以上的行列，紅線把夜雲裡的所有培養內容都整理了出來，老大看完絕對會有收穫的。夜雲16生目前能夠提升戰力的培養內容總共有10個，分別是1個天賦、1個藥匣、2個武學、3個天功、4個五陰啟太平、4個心法、8個奇術、8個疊音、8個武庫以及10件裝備。雖然看着挺多的，但其實並不複雜。紅線一個一個的具體展開來說，首先說一個天賦。天賦是老大在大前期就能解鎖的培養內容，培養起來毫無難度，只要有天賦點就可以順手點亮，不僅能夠提升老大的基礎屬性，還能解鎖很多重要的功能。天賦點的獲取也非常簡單，只需要做主線、做支線以及霞姬任務或者開寶箱，都是可以積攒天賦點的。而且天賦點管夠，所以老大最好把天賦一個不落的全部點亮。然後說一個藥匣，提升藥匣不僅可以提升老大的戰力，還能提升攜帶回復藥品的數量以及回復的效果，所以老大一定记得提升。老大可以打開清河地圖，傳送到活人醫館界碑，找到門口的搖，就能進行藥匣提升了。提升药匣需要药用传闻，它的獲取方式有很多，比如完成霞姬任務、手通镇守和據點、打敗野外首領、完成天宫地窟，以及達到每個地圖的探索度要求这些。接着說一下2個武學，提升武學前，老大要注意2套武學最好是按照系統推薦的常規搭配來，盡量不要隨意混搭，不然的話老大的心法和裝備就不好搭配了。確定了武學搭配之後，要記得給武學提升等級。武學等級是根據老大的角色等級來的，老大的角色有多少級，就要把武學升級到多少級。升級武學需要通寶和升級材料以及突破材料，老大缺少什麼材料，就在武學升級界面點擊它，就可以查看到材料的獲取途徑了。然後說3個天功。天功就是武器附魔，分火、水、毒3種，可以讓老大在戰鬥的時候把天功附魔在武器上，提高輸出時造成的傷害。升級天功的材料通過採集就能獲得，老大只要在夜雲裡探索的時候，路上遇到需要採集的東西順手撿，基本上可以做到快速滿級。還有4個五陰啟太平，目前夜雲裡有4個大地圖，每個地圖都有1個五陰啟太平，需要老大收集對應地圖的七竅，提交給對應的 NPC 才可以升級。除了需要滿地圖的收集七竅，基本上沒有培養難度。升級五陰啟太平後，可以提升老大的基礎屬性，也能解鎖一些比較重要的道具和功能，所以老大盡量把它們全部升滿。再來說4個心法，心法培養是提升戰力的重中之重，培養它們之前需要先根據武學搭配好4個心法才行。目前心法的最高等級是6重，培養4個心法到6重需要大量的心法心得，目前能夠獲得心法心得的方式和數量都不是很多，所以提升心法將是一個長期的過程。具體有哪些獲取心法心得的方式，老大可以看看紅線的這個視頻。然後說一下8個奇術，升級奇術並裝備在奇術欄裡，也是提升戰力的一個方式。其實說是8個奇術，現在真正常用的也就騎龍回馬和消音千浪這2個奇術，所以老大優先把這2個奇術升到滿級就好。至於其他的奇術，老大後面有時間的話再去提升吧。升級奇術需要用到烏金鐵以及突破材料，烏金鐵只需要在不甘商店裡的賽季追趕裡兌換就可以了。至於突破材料，老大也可以在不甘商店裡的戰鬥養成裡兌換，或者老大根据材料的獲取途徑親自去採集。然後是8個疊音，疊音也是所有培養項目中比較重要的一項，可以提升老大的大小外攻、血量和外攻防禦，所以紅線建議老大盡快提升。提升疊音需要用到很多的材料，這些材料都是可以直接查看到獲取方式。另外提升疊音還有個小技巧，就是優先提升滿左邊4個，老大一定要記住哦。下面說8個武庫，提升武庫可以增加老大的屬性攻擊以及氣血值。提升武庫的方式很簡單，就是把符合這些等級的裝備經過調力定音後放進去就可以了。每一級的武庫造詣達到右邊顯示的這個數字就算是達標了。符合這些等級的裝備，老大可以直接在不甘商店裡的賽季追趕中兌換，給裝備調力定音的材料也是可以兌換到的。最後說實踐裝備，裝備的培養是一門學問，光搭配就不是隨便搭的，需要老大根據武學流派來，還要結合武學流派所需的詞條來進行調力定音。1、2句話說不清楚，紅線留到下個視頻再說吧。大概就說這些，紅線最喜歡老大了，嘻嘻。